请咱搁继续来看。啊，阿伯讲之前呢，啊，咱报告一下吼，咱后尾拜三，哦，做到尾拄啊，等到八月十五啦吼。啊，咱八月十五啊，搁来上课吼，嘿嘿。啊，有当时啊，就较对不起大家，因为咱后生组囝啦，有一寡朋友拢会转来吼，要团圆一下。哦，啊，所以咧，咱就讲后尾拜，咱大家来休息一届。哦，啊，甲过，甲去继续啦吼。哦，啊，所以记得哈，后尾拜。拜三的中级班、啊、休息一次，好、啊、好。啊，咱家各位青年呢，过来看继续。哎，讲总好天呀、啊，啊，必发地呀、啊。哦、啊，所以就是叫咱地天发天配天藏天，所以呢，好发天地人民啥践踏。哦、啊，就讲、是、咱今仔日要修的板道，就是啥，要好发天地之德啦。哦、啊，所以天地之德，你啊看。咱就是啥，所谓圣人，你看，因拢就是安尼，因有闲就是咧看天，伊有闲就是咧发地，哎，伊毋是有闲在咧拍电脑，毋是有闲在咧看电视，也是咧看连续剧，伊无啦，较早都无即个物件哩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咱正常过文明了，煞咱的执着毛病哦，即个物件咱拔掉的，吼、哦，所以较早有一个教授啦，做传光会的教授，吼，我袂记，哎，袂记迄人的名，吼、哦，伊迄阵看着电视。就比电视呢，哎，讲未来世界就是去用这个物件害死，啊有影呢？迄电视出来吼，大家拢叫电视呢，啊，唔只叫做电视，啊，所以哦，这个物件吼，咱啊去用白条啊去了了，哎，啊，所以你看咱家的囡仔吼，要读册读的，啊会认真袂认真吼，这电视有哪种关系就对啦。我看到几人个迄落德清吼，拢电视感觉用好歹。啊，囡仔要看，歹去啦，无当看，啊，无当看，就乖乖去写字，去读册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呢，这就是啥，哎、欸，就是叫咱来效法天地之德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天伊有伊个啥，伊个尊贵性，叫做自强不息嘛。啊，地呢，地有个公大，吼、哦。所以你看地，啊，那人安怎搭，安那侮辱，安那屁笑，是你啊配乱，是你啊恶，是安那整，哎，伊拢袂爱呢，拢袂讲安怎呢？啊，咱毋是啊，咱若有当遐一句较重的话来讲一下吼，无下咱听尔，就记了了啦。哎、欸，你看咱参天地得差偌济，差济咧啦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讲天地实位啊，利益平物其中矣啊。所以天地定位啊，天地一定位啊，好势当中，易经就开始运作啊。哎、欸，所以呢，有天地了，易经的生化。所以呢，咱万事万物拢在易经的生化。哦，咱说卦传都讲过啊。哎、欸，你看这毛刀，哎、欸，啊这毛刀，啊，迄嘛是易经，迄嘛是易经，迄嘛，大行都易经啦。哎、欸，只是咱看捌，啊看唔捌，安尼念念啦。哦，啊，所以讲易行其中矣啊，易经就是伫咧天地当中咧生化啦。哦，啊，讲到迄句哦，互我拄我想到一个历史啊。我哩阵拄我一个啥同伴咧读易经，哎，哎都有呾读到足有兴趣个。啊有一摆吼，讲陪人去佚佗就对啦。啊因为爬足远个，哎都毋爱爬，讲毋啦，我食老啊，骨头吼无力啦，我倒只等因就好啊。哦啊等足久个，吼、哦、等三四点钟，啊无聊嘛。啊毕竟读易经个人伊想法就无同款。啊即摆就爱伫遐坐伫遐，就想有啊想，无啊想。哎啊都叫想着呢，想着啥？哎呦，啊八卦一道啊，天在上啊，乾卦在上啊，啊坤在下，啊迄坤在下，哎吼，啊日在下，吼安尼就对啦，啊水在下，伊拄啊坐伫个水在下边就对，啊水在下，哦啊火嘞，哎啊日头嘛是代表火啦，啊讲哎呦，啊我无伫这八卦中，哦我都开悟嘞，讲哎呦，啊我就是伫八卦中啦，啊敢知啊？咱这读八卦毋是伫纸哩呢？唔是伫咧册里呢，唔是伫电脑里呢。八卦就本来咱是宇宙当中，啊，咱人就是住伫这八卦内底啦。哎，好啊，所以伊去上到遐足欢喜个呢。哎，啊，所以你看伫遐等人啊开悟就对啦。哦，所以无简单。来第四章第三节，本来咧讲乾坤两支卦，所以讲乾坤其一运也。所以咧乾坤成立，利益利合其两矣。乾坤会即不易建立，亦不可见即天地行几乎失矣。所以孔子讲，乾坤之门，哎，其一之门也。哦，啊，所以乾阳不也，坤阴不也，阴阳合璧，而公有有体，一体天地之专，一同心民之德。哦，啊，所以呢，是故啊，合故为之坤，必复为之啥？
田，一合一笔为之变，往来不局为之通，电乃为之冲，行乃为之气，借利用之为之法，利用出入平衡用之为之行。哦，所以看你讲，迄文章有够水个就对啦。啊，这拢空注下来呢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咱来看卖，伊讲啥？讲乾坤之一之啥文雅，吼、哦，只是读雅不读写啦，也的意思啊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文的太极个艺术，啊、哦，所以讲那时候老子讲个虚而不屈，动而如春，多言数强不如啥修中。所以迄种个妙机，也是宇宙个本体。哦、所以其那乾坤其一之文也代表了啥？哎，乾坤伊个本源就是伫太极而来个。好、哦，啊，这个太极个伊着啥？真真动动，叫做虚而不困，动而如春。哎，我讲一个较简单个，哎，迄个像咱个啥练土力就对啦。好、哦，你练土力是毋是啥？虚而不困啊？你无练伊就无啊。啊，你若有啊练嘞，好、哦，愈练你会气愈长，愈练你会气愈旺，所以动力愈出啊，哎，啊，所以就是讲，要静嘛是你，要动嘛是你，哎，要练嘛是你，唔练嘛是你，是拢家己个，哎，啊，所以人讲啊，这宇宙当中个道理就是虚而不屈啊，哦，啊，所以你愈活动愈有啦，啊，你愈无活动啊愈无啦。哎，啊，所以呢，老子讲到尾啊，吼，有人讲到咧忝啊，啊，多言数强啊，啊，不如修中啦，讲遮济吼，啊，无路用啦，伊还是修家己本体较重要啦，吼，啊，所以伊重点嘛是讲叫咱来修本体，迄个本体以易经来讲叫做太极，吼，所以叫咱来修太极啦，吼，所以讲即种诶奇妙，也就是宇宙诶本体论，所以太极就是宇宙诶本体。本体的也叫那太极，吼，所以拢会当相呼应呀，吼。啊，所以乾坤成立一离一离合之中去呀，乾坤中心诶运转着生机，即种啊才当产生乾坤成立。即个时阵，乾坤八卦六十四卦拢有啊，万事万物拢具备啊，吼。啊，所以开始啊，第一章甲第二节，第一节甲第二节，伊就是咧讲介绍乾坤。哎，伊安那生人，安那生物，伊安那生安那用天来代表，用地来做代表，所以万物一定生化，所以唔该一直演变，乾坤生八卦咯，生六卦变八卦，乾坤安那生化六十二卦，拢变六十四卦，所以万事万物拢具备啊。啊，咱进就是伫啥六十四卦，佮生化啊三百八十四爻，咱进就拢伫三百八十四爻，唔啊得一爻两啦。啊，咱进就是要搁伫三百八十四爻回啥回回六十四卦，搁伫六十四卦回古到八卦，搁伫八卦回古到中二，太极到无极，所以叫一本胜万事，万事归一本，伊个真理啊，就是安尼来吼、哦。所以讲乾坤回，即不易建立呀。伊讲如果乾坤啊回灭当中。即其形影，影响天地造化生机，所以天地无生机之有形，天地从此乃啥知识啊，即不能生育人类以及万物，那么就袂当建立个啥道理，吼、哦，所以无法度记得也不易，刚易则变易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伊佫讲一个负面呢，哦，有乾坤就有天地啊，如果也无乾坤呢，乾坤也毁掉嘞。易经就无存在啊，天地就无去啊，所以易经也无存在，就那就这啥地球就毁灭掉去啊，吼、哦！所以另外孔子将易经看到遮重，哪像一个地球村同款，哦啊！伊人讲啊，乾坤也无，地球村就那就无去啦，所以讲无以建立啦，吼、哦！啊，亦不可见即天地迄具有实力啊，所以引力变化作用不可见。天地之道，或即啥，几乎啥识别，而无生机啊，乾坤就处就啥无作用咯。吼、哦，啊，所以你啊看，如果啊无天地啦，你啊看咱个地球会变作啥物款？吼、哦，易经啊无乾卦甲坤卦啦，后壁是变哪用啦？所以就那像咱咧讲啊，啥，有肉体啦，啊无灵魂，同款意思呢？那像一个人呢，有车啊，无司机啦，同款意思呢？
哎，所以就是遮了来讲，哎，咱爱去找一个本源，找一个本体。咱人的本体就是灵魂，哎，哦啊，所以呢，咱人的啥本体当中具有了良知、良能，唔茫去袂记哩，哦啊，所以这个本体是上个重要。啊，六十四卦本体就是乾坤两支卦，哦啊，所以伊唔只人讲易经无可能啥去啊。无这两支卦的缘由，啊，所以孔子佫讲，哎，乾坤其一其门也。所以讲乾坤就是一切门户。首先必须要把乾坤两支卦研究好做清楚，然后呢，佮佮研究其他六十二卦。那会当安尼识透乾坤的玄机，就哪像啥，哎啊，开开宇宙的秘密。所以呢，乾卦就是咱讲的良知啦，坤卦就是咱讲的良能啦。意思是同款的，所以唔只讲，哎、欸，易经咧讲啥？易经咧咧教咱欲回天之道的方法。啊，咱要哪回天？就是做代志、讲话、行事、坐卧当中、起心动念当中，拢就是爱照着咱的良知、良能做事。安尼你就是用天卦甲坤卦做事啊啦，就是这简单啦。哦，啊，所以较早伊的道理唔是安尼啊，所以伊就拢用易经、用乾坤咧讲的。哦，啊，咱个人讲个较简单，就是量零、量低、量零吼。所以乾阳不也，坤阴不也。所以呢，阳哎阳不代表人生当中有一个历劫以来不生不灭的、不得不失的、因为存在的不灵，所以呢，得之本体叫做顺阳之体。所以阳爻代表乾卦，所以乾卦你看，人爻拢伫顺阳之体，那么阴的啦。代表咱人来到这个世界当中，咱的自性、咱的本体，就是顺阳之体。哦，所以你要看咱啊，八仙有一个叫如顺阳、如祖。哦，啊，所以咧，伊叫做顺阳之体。啊，咱本来大家都顺阳之体啊，只是啥来到这个世界当中，一阴二阳，哎，就变啥天龙果，二阴二阳。叫做天山遁，三阴二日变做天地比，四阴二日叫做风地观，五阴二日嘞变做三地波，是不是呢？所以，就予咱的贪嗔痴爱恶欲酒色财气，一熬一熬一念白了了。所以，顺阳之地就变顺阴之地，都变阴的去啦。啊，阴的就变啥？坤卦就变地，就变地甲干呢。吼、哦，啊，所以呢，伊就讲，咱的顺阳之地都是本地，你爱过好。哎，安尼尔尔啦，就是遮简单啦。啊，咱真诶人就是拢无要顾好啦，哎，拢乌白啊富，乌白啊啥，乌白啊用啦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呢，我讲一个典故，你就知。诶，咱高阳吼，哦，讲有一个人做讲做生意诶，哦，啊，四十几岁尔咧，讲迄生意做有够大就对啦。啊，结果吼、哦，做一个伤大，拢爱应酬啦，应酬你就知影，一定爱啉烧酒诶。哦，啊，无就找昏迷的，哦，啊，无就有诶无诶，啊，结果吼、哦，舞甲规身躯吼，安那肝一定硬化去啊啦，啊，肝硬化去了吼，吼、哦，因妈妈在咧买塑形面，吼、哦，啊，着足优秀诶，啊，囡仔四十几岁尔，着安那肝硬化强强要翘去啊，医生啊讲吼，剩两个，剩两礼拜当活尔啦，有够烦恼，啊，拄我撞着一个药草诶高手，去安尼啊食塑形面。哦，啊，看阿婆安尼规个面吼，安尼足忧愁的，就讲阿婆啊，你是安怎哩啦？伊甲讲啊，阮囝剩两礼拜当我尔，伊讲啥物病？肝硬化，哎、欸，讲啊，酒啉烧济，哎、欸，爱着阿讲啊，有一味啊，草药啊，药草药啊吼，足好用的，吼、哦，啊，你着吼，啊，口口的等于洗好清气，要加汁，吼、哦，啊，七分的六一分的蜜，拉的六工互啉，嘿，伊啥对肝足好个就对啦，哦，所以着照安尼啉。我昨一日啉一日起色起来，本来剩两礼拜尔，哦，换两个月阁无翘去，伊就讲哦，这做好用个啊，哦，啊，不过咱人吼拢袂生气，你知影？讲经过一个月尔，会改会爬起门床运动啊，会改阁改啥？会阁做生理啊啦，啊，即摆阁做生理，拢阁袂记哩来啦，袂记讲伊较早肝硬化就对啦，啊，嘛是同款，六年少头酒照常啉，哎，啊，免偌久，讲拄好阁加换一冬。过去用检查，有咱去甲肝硬化，哎，啊，即摆阿婆啊，就赶紧去找迄个啥，迄个药草师傅啊，迄个药草师傅一定无效啊，因为一定啥破坏一届过啊，吼啊，所以其实做侪代志拢是靠咱人家己去保养的啦，吼、哦，伊会用回心转意，伊知影啥，死里求生了，伊唔得爱好去珍惜，得爱靠家己保养呢，
哦，咱若身躯袂晓保养，乌白啊废，乌白啊母吼，嘿，有当时活到八十岁吼，咱母了到第剩四十岁尔尔。所以拢其实吼，咱人的生命拢是家己啥，掌握家己家己啥手中。所以何况唔只讲，咱会用请教所师去做地位的就对啦。因为请教所师，杀得淫蒙酒昏，这拢戒掉啊。你这拢无用，你啊看，身体当然健康啦，一定会健康的嘛，吼、哦。所以就用物叫咱啥，家己忙啥，忙费运掉啦吼。因物来代表咱人的戒心啊，就是呾人心肉体同款。所以叫做顺因时体，有生有灭，只是暂时的了尔。所以修道者不可以人心用事，应该极度七情六欲，宽恕名利等啥因执吼。所以以因牵挂，伊就讲咱的自性啦。坤卦代表阴，代表咱的肉体啦，所以咱一个人就是两过尔尔，一阴一阳之为道啊。伊的解说就是安尼，所以人讲咱人忙啥，唔忙受了七情六欲，咱的宽恕，咱的名誉，大家啥，咱阴有气，所以将一块啥，一块片啊吼，真好，真有气化性吼，伊的名叫做九色鹿。故事发生在很久以前，在恒河边。住着一只与众不同的鹿，它的身上的毛有九种颜色，脚像雪一样的白。九色鹿每天到河边吃草喝水，这儿有一个它的好朋友，那是一只乌鸦。有一天，河面上突然传来“救命啊！救命啊！”的大喊声。原来是一个人掉到水里了，这个人被河水冲得忽上忽下。就在这危急的时刻，九色鹿听到了他的呼喊，于是九色鹿奋不顾身地游到那个人身边，也就是说，快爬到我的背上来，抓住我的脚。就这样，九色鹿把那个人救了上来。那个人被救上岸后，不停地对九色鹿说：“谢谢，谢谢，谢谢你救了我！我要怎么做才能报答你呢？”九色鹿摇摇头，轻轻地对那个人说：“我救了你，并不是想要得到你的报答。你只要不把我在这里的事告诉任何人就行了。一定，一定。”我一定不把你在这里的事告诉任何人。这个人虔诚地答道。说完，九色鹿就让那个人走了。那个人回到了城里，却得知国王正在悬赏重金捉九色鹿。原来是贪得无厌的王后做了一个梦，梦见了美丽的九色鹿。他想用九色鹿的皮给自己做一个坐垫，于是国王就告诉了全国的百姓，如果谁能帮助捉到九色鹿，就奖给他很多很多的钱。可是谁也没有见过九色鹿，更不知道九色鹿在哪里。全国只有一个人见过九色鹿，就是那个被九色鹿救了的人。那个人心想，我发财的机会终于来了，我将得到很多很多钱了。于是那个人来见国王，并让国王带上士兵跟他一起去捉九色鹿。这时九色鹿正在睡觉，幸好小乌鸦飞来报信，不好了不好了，国王带士兵来捉你了，你快跑吧九色鹿。九色鹿答道：“我不跑，我还有话对国王说呢。”当国王带了士兵和那个人来到九色鹿面前，九色鹿问：“国王，是谁告诉你我在这儿的呢？”国王用手指着那个人答道：“就是他。”九色鹿看着那个人，流着眼泪说。我不顾危险把你从恒河里救了出来，而你却带人来捉我。国王听了
九字路的话后，就下令让士兵不要用箭射九字路，并且以后也不许任何人再来捉九字路了。那个人一听国王这样说，自己就吓得不停地往后退，最后就掉到河里淹死了。小朋友们，九色鹿不顾自己的危险，奋不顾身地去救人，而那个被九色鹿救了的人却不守信用，为了得到钱就出卖了对自己有救命之恩的九色鹿。因为他做了坏事，最后就遭到报应，掉到河里淹死了。所以小朋友，我们可不能做不守信用的人哦。好，所以这呢就是这个启示，所以叫咱人呢，唔茫为着款式，唔茫为着这个名、这个利呢，来做对不起家己的良心的代志，所以另外九色鹿救一开，爱个出卖人，所以我这个小作者呢，咱今仔日有一个新闻，听见佮起鸡毛皮，你敢知？一个囝，有无台死老爸，讲有七四冬啊啦。我现在要听因老爸呢，讲就是因老爸，大家讲全部财产要给两个小弟啦，不要给伊啦。伊这个心骨就掠狂啊！讲计划要听因老爸，讲今讲昨吼，就去啉烧酒，伫遐等因老爸出来啊。因老爸出来，讲伫遐拄啦，拄百几刀，现场死。你看这个人吼，唔系安怎呢？真正足可怕呢！所以你看，拢就是啥，为着名啦，为着利啦，拢差不多是为着安尼啦。咱会当从宽恕名哩看开是咪无代志，都袂参人计较啊，所以你啊看，咱道中的教育，伊就是老人教育安尼咧，就会当趋吉避凶啦，来阴阳合德，就代表高阴不兴，道阳不中，所以咧阴阳合德代表了啥，男女之合。所以你啊看，乾坤无合，袂当生生不息。事物之合，嘛是同款啊。你啊看，什么代志，啊是什么物件，你无啊做我开的当中，伊无我都生气去。天人之合，咱今仔三者普渡，按上天的优比啊，需要咱人来配合。咱人嘛是需要上天来啥？来啥？保佑。所以你看人嘛，得爱天来做，天嘛得爱人来，斗相共，安尼叫做天人之合，人甲鬼神之合，所以就啥有鬼神合之德啊，所以就是安尼，阳神甲阴神之合，所以拢这叫阳啊阴阳合德，所以呢，咱就是爱参人合好啦。好积功，动积德啦，爱人人好啦，唔好随便去人得罪就对啦吼。后来，你公有有体，以体天地之尊，以通心明之德。所以呢，伊讲顺乾卦顺阳之体，坤卦呢顺阴之体，所以阴阳合着，乾坤交泰，变成六十二卦的公有之体呀。所以伊遮就继续讲，由此会当了解万物交替变化的原理，所以呢，以通心明之德，安尼才能达到真理的门径，所以呢，伊阁再多落来讲，乾坤两支卦的重要性，就是要咱了解，伊有法度生发万事万物，阁会当通咱心明的德，所以是安那，咱要学占卜。唔是要顶风神，嘛唔是要去赚钱，是为着天下间的众生。伊有迷惑的时阵，伊有无了解的时阵，伊有困难的时阵，你会当借着这个物件帮伊解围呀。安尼就是通心明之德。所以安尼唔只有到真正达到真理的门径。所以是故合破为之神。就讲门关下开的时阵，要十点啊，形形色色太济，因为这个社会是个大染缸，所以伊这句话就是教咱功夫啊，叫咱无代志的时阵，智拿上姜，这个修道的功夫用三宝就对啦，念头修的玄关，把这个玄关门关下，自然就无十点，唔茫对啊，因为咱有十点拢伫目睭看到啦。看到黑马改，看到黑马矮，看到黑马白，所以起心动念就改啊。
尤其现在社会吼，污染真多，咱人拢就是叫这污染难牵离掉的，所以都无法自拔，吼庇护未之前，吼，所以呢，开辟辟就是开啊，开辟的意思啦，吼，所以呢，开辟光明大道，开一道啥方便法门啊，所以就是啥乾卦代表光明，吼啊，所以就讲。咱人咧，就是啥，你会用去找一条光明之路好啊行，你的一生无白白来就对啦，吼、哦，所以就是叫咱爱找天国的正道，一合一别为之变呀。所以你讲有智慧人，看到啥物物件就学会啊，就知影变化，吼、哦，各位真诶，咱敢要相信这個？真正咧，咱人吼，当啥物人都有啦，有诶人咧学功夫哦，足紧诶啦，有诶人咧学功夫足慢诶啦。小何的太太吼、哦，出事就是要做生意的卡销，吼、哦，人去较早阮学家吼，做这接子厂的啊，以前细汉吼，都算啥国小的读大个了吼，读高中的，就去互时大人骗讲，无你就先去做工课，人也要开学，我甲叫你来上课，讲叫你去做工课做出，哇，等足久拢无来叫啊，人甲无拢开学过啊，已经上足久的课啊，都无去读高国中的啦。所以就感觉足遗憾的。等大汉的时阵，甲去读夜补的，甲去读高中的，吼，嘛真辛苦。伊讲啥呢？人去做缝合哦，吼，做脚手总袂变变着，伫做伫去啦。一个月拢领万几块啦。伊一个月吼嘛足认真做啦，讲拢领三千几块啦。我咧知影济，迄就是毋捌迄个骨条啦，有无吼？咱真正咧做工课，做头工课命咧。你若要做工袂命吼，真正做袂掉，你安怎做都赚袂赢人就对啦。好我就讲，你这都做生意卡少啊，所以做生意卡少吼，伊就做甲足好势啊。伊就啥，伫个生意场伊就做有法度发挥啊。吼，所以这是啥，一个人一种命，吼，所以毋免怨叹运命，爱认命啦，吼。所以另外一种人爱修行，较知影变，叫三江水尽一步路啊，柳暗花明又一村啊。所以为人吼，放下都唔免变卦啦。伊就真正受困啊啦，就陷阱啊啦。真正伫困境的当中吼，伊讲啥，突然间去找到一条活路出来啊。所以咱就唔茫真正，等到这个时阵，较要变。这就袂输，那像阮老师的故事同款，真教人讲过啊。伫十楼跌落来，跌一个无死，都发愿啦。发愿讲啥？七分天道啦，三分甲顾家庭啦。无你本来嘛是爱啥？爱去游出啊，爱去啥？爱去赚钱啊。其他的时间吼，甲你收到啊。你看一天二十四点钟上班，就八点钟啊咧。AM 时一上个讲嘛，讲两点钟尔。所以伊尾仔去失去个领吼，都开始啊开悟啊，无爱啊啦。我后天要看较轻个啊，先天要看较重个。迄是上天搁要用我咧，无失即个十个嘛，十个死。拄仔咧，那伊讲伊失落来吼，拢有迄个感觉啦。即个讲话本来想啊拍条个，都慢慢慢慢地搬落来。无你啊看伫十楼失落来，送个我，无人会我，拄仔有我。所以你啊看上天要用伊啊。所以叫做啥？柳暗花明又一村啦、所以往来不穷之为通，所以呢，穷以后爱通，性情通就是英雄的，所以意思来讲啊，讲你往来不穷啊，往来不穷就是啥？努力拍拼，搁拍拼。最近咱外头都有哪一班的金班哦，咱个鼓励那少年的就是安尼。因都拢足辛苦，再五六个少年咧吼，拢迄研究生就对啦，拢伫台南开车去到满洲咧上课，开单拢爱开四五十分钟，我就来鼓励啦，较早吼，我咧上个金嘛是安尼啦，我是颠倒病啦，我是伫学校开车去台南，拢爱抽头一点钟啦，开偌久，开十六档啦。就是安尼走来走去，往来不穷嘛，未知通嘛。买唔起，唔只会通，无要来通啊。是安尼。各位你安尼吼，高雄路你也较常走吼，不要往那里通。所以叫往来不穷，未知通。近来为之穷呀。有通之后，你的法相就会变啦。那像佛陀的三十二法相同款。所以呢，见了呢为之穷呀。意思讲，你的心境有修到道，你的法相就显到道啦。
哎，啊，咱的啥？哎，咱的修养有够多，你的行为的啥拢显得出来。哎，啊，所以呢，这的啥，也经常咱讲的，哦。啊，所以道是无法度快呀，不过行有中行有归，做自然的道无快，不过在你的谈吐、在你的行为、在你的修养，人自然看到讲道真理真天明真。好、哦，啊行乃为之气呀，伊的形象一定成为一个真修的人啊，成为一个气骨啊，迄、那个魔啊拢被人造出来呀。哎，叫行乃为之气呀。哎，各位真的真正呢，你有读易经，迄、那个修养绝对差人无同款。你有咧修道，迄种修道的形也做你头人无同款，嘿，迄拢看有呢。我等着过六届啊，一届要去台中行转啦，哦，啊，一届就是讲本来吼开车分段啦，吼过六工程啊啦，哦，啊就讲啊好啊，坐一架车，啊去啊到佫坐客运啊就去就好啊，哦，啊即嘛坐一架车去啊嘛，哦，啊咱就叫一台客运车去坐啊，哦，啊即嘛坐了了吼，哎。啊，不讲安怎呢？迄、那个家庭司机就讲，我看你那像咧修道的款哦，哎，讲哦，啊，你来遐老，你来知，哎，啊，两个开始讲啊，讲啊，你要去倒讲去啊，啥啥，哎，来先说讲一个道理哦，听，哎，啊，所以你看迄个形象就走出来啊。啊，有一届吼，伫个石头要转来，去讲易经嘛，啊，要转来，啊，要转来，拢差不多十二点啊啦，哦，啊，拢伫个高速公路吼，拢开百二，啊，有一届吼，去个警察抓落来，啊，我想讲要创啥呢？就是咧酒测啦。哦，今人啉烧酒了，烧就安尼啦。哦，啊，即卖吼，我迄窗仔门吼夹落安尼，哎，爱特别拄吼，哎，拄来咱叫咱分就对啦。哎，我讲我是一贯道的地主，我袂啉烧酒啦。伊讲哈，一贯道的地主，恰好，哦啊，足好咧，你敢知影？我唔知影，我这三年才好用啦。啊，真正你着真正，你身体走出来安尼，吼、哦、啊，所以咧，这就是啥，这就是有修有差啦，吼、哦。知利用之为之发呀，爱用啥？会晓用，自性自心为上界啥？上界好的方法。哦，啊，所以呢，伊人讲啊，知利用之为之发。所以呢，咱学学当中就是要互咱用的啦。哎，所以咱今仔日要读易经，就是爱读到啥？哎，易经生活化，生活易经化。就讲你会晓用易经，用在你的家庭，哦，你一定做幸福的。哎，啊，会当用易经，用了啥？修道。啊，你修道一定会啥天上啊，诶、欸，会当得成人上啊，名留人间啊。啊，所以到尾一段来讲，你用出入名含用字为之神呀。就讲咱会当遨游六气，百姓拢会当啥啦啊，获益良多。所以圣人传落来的物件，甲啥内诶心内的真啊，那发扬出来啊。所以你利用出入名含用字啊。哦、所以意思就讲啊，讲咱会当真正借着牵挂一个入一个出，一个动一个静，会当用安尼法门当中，你也用甲足好势，吼、哦，啊啦，你自然就有法度啥，将这个啥，将这个天拿地理甲足好诶，就咱乾坤这两支挂了了呢。所以有一个教授呾讲这两支挂讲偌久，你敢知？讲四个月讲袂煞啦，乾坤两支挂讲四个月咧。哎，一礼拜讲一届呢，啊，你看，哎，熟悉的呢，哦，因为乾坤两字卦太重要，所以就叫叫咱要那先用乾坤两字卦的出入，哦，安尼自然百姓含的是啥感通的意思，哦，啊，所以你会用先用到百姓嘛用先用，安尼规国家的人拢来先用当中，叫做国泰民安啊啦，哦，所以这就是啥教咱治国之法，哦。啊，所以第四章呢，三节拢在讲乾坤两字卦。啊，来第五章第一节，伊讲一有天地准，故人迷论天地之道。哦，所以这块做底，不过拢就是精华。准的啥？准就是像宋朝讲的啥，邵康节先生的教咱的光辉文学。啊，有准无？哦，各位先生，咱今读较紧啊，吼，请挂嘛请足济吼，还是不够准的，就对啦。哎，啊，准到什么程度？咱国人永远伫低啦。哎，啊，所以呢，这就是啥？王维文学的准。所以孔子甲咱讲啊，讲写啥有事乎君子，失足正道，反求诸己心也。吼、哦，伊人讲哦，讲咱咧写字当中哦，学写字啊，哪像一个君子人同款？哎，啊，所以你看我咧写字当中，咱来写字，你会讲啥物话？
哦，下去都啊无着，嘿，实际经过就讲无射着迄个靶就对啦。啊，你也无射着迄个靶，哦，有的人讲啊，迄个靶坑无好势啦，有的讲啊，这个枪是伤歹啦，哦，像咱进迄个啥，哎，做兵啊，或者打靶同款啦，啊，那拍拍袂去啊，这可能枪无好势，哎，啊，无讲啊，迄个人吼枪无好势，哎，作者讲我的功夫无够好啦，哦，所以人讲爱啥。咱咧自射袂到，吼、哦，唔通怪别人，爱反求诸己心，就讲自我反省啦。意思讲，我功夫练无够啦，我无够认真啦。哎、欸，人一天练三点钟，啊，我一个月才练三点钟尔，啊，要来对人会到，吼、哦、啊，所以伊就是在人讲，咱凡事拢爱反求诸己心。所以咱观世音菩萨咧度人，叫做百分之百，哎、欸，百发百中。叫做一以天地准嘛，有准无？真叫够准。即讲外国的道人嘛是啥？百发百中，嘿，拢啥？唔捌叫偏差去就对啦吼。好，高人弥伦天地之道，好、哦，所以讲啊，会当安尼呢，啥物道理拢会当用易经来贯通，伊就照着天卦第一爻，叫做占六不中，哦，所以占六不中，你请到的时阵变哪？伫天主的时阵，就爱当庄严。意思讲，你当着天卦第一爻，你也做天主，安怎嘛阁继续做啦？代表你的时机无好，你的时运无好，爱篡位啊！当公卿的时阵，呐爱啥爱退位，你也是一个宰相，也是大官，都爱赶紧哎告老还乡啊，唔忙阁食落啊，无性命危险。你是一个俗子，得当进修啊！哎、欸，你也是一个读册人，吼、哦，一个修行人，爱啥唔忙抛头露面，好好来进修。吼、哦，因就占用不了嘛，吼、哦。啊，如果你也是一个黑田，哎呀呐，爱问海，哎，唔忙阁走出来啊。哦，啊，咱也是一个善价者，当大家啊。意思讲，你啊做生意的时阵，你即批货嘛只卖咧，哎，啊呐，等一寡时间也阁起价。吼、哦，啊，如果你也是带人咧见证的时阵，当啥当遮处，遮处就讲爱避的。哎，虽然你十带十万兵来到这里，袂使阁进攻伊啊，爱守的啊。吼、哦，啊，找一个所在，进可攻，退可守的所在，好啊啥，爱避咧，等候时机的成熟。如果你是一个女子，哎，当烟机啊，那是讲你早间要嫁啦，啊，你啊当着天官第一眼哦，哎，万只咧，等一等甲去讲，哎，是安那讲？因为当着这眼哦，代表着啥？无适合做啥物代志，早间要嫁万只咧，等明年甲去讲。哦，啊，因为咧，即真侪奥妙当中啦，有啥物变化唔知影啦。哦，圣人的指示就讲无合，啊，咱就照伊意思来做。哦，有当时啊，佫有一寡变化出来。哦，因为人讲路遥知马力，事久见人心，嘛爱试看对方是真心啊假心。哦，来第五种第二节，用以观于天文，会以察于地理，是故知幽冥之故，万事反将，故知生死之算，精气为物，幽魂为变，是故知鬼魂之精真重要。好、哦，所以用以观于天文，会以察于地理，是故知幽冥之故。好、哦、啊，所以呢，这就是咱开始在讲的圣人呢，伊的时间，哎，伊用心，就是观天观地啦。哎，孔子嘛是安尼啦，文王嘛是安尼啦，何其圣人，大家圣人了，差不多拢是安尼。好、哦、啊，所以荀子又做偏甲人讲啊，偏误诸生而不为啊，殊德。伊就是怎啊？那就孔子伊在看水同款。水之德，嘿，你啊看咱看水也无啥，不过圣人咧看水就无同款啊。伊讲偏误诸生而不为啊，讲水吼，伊就啥，哎，无私无为啊，哎，这就是一个人的德行啦，吼、哦。啊，而且咧，居留陛下啊，君居必敦于礼，属义啊。所以讲水吼，你不管安怎，伊就是一定向下流的啦，伊袂向顶面流啦，安尼叫做义啊。哦，知风风雨不尽尽呀，所以咧是道呀。哦啊，所以你啊看迄水，哎，伊啊蒸落去当中非常的干净，哎，是这当个这人影，迄个那叫啥？伊保持保持啥？保持迄个清净的啥本体，迄就是道。若有决心志，其应何欲生息？欲啊欲生息，其乎必然之故而不辜，是用也。所以咧，意思讲迄水吼。啊呐，迄海涌砰一下，迄石头嘛啊落落咧，
啊，浪愈大吼，迄水花愈水啊，迄就是涌。哎，咱若看石头，咱就毋敢浪落来哩吼。啊，迄水毋是咧拼命叫吼，啊嘛是照浪只行。哎，啊，资量必平啊，事发量。哦，就讲水流过当中哦，哎，伊一个窟啊，伊嘛流流流流到平去的时阵，伊搁再继续行。哎，啊，一个三角形的，你流流嘛变三角形的，啊，流不平呢，啊呐，平时你搁行，啊，你叫做发。伊不求解事情啊，哦，啊，独欲为达啊，速察。吼、哦，啊，所以咧，伊不求即事情诶，就是讲啥？哎，就讲伊水当中诶，伊诶观察。哎，伊要流，那不是乌白流诶呢？油那又扣扣迄个计啥计数呢？无你啊看，你水啊倒啊甜哦，啊那伊个啥扣迄个上盖低，哎，啊上盖好流诶所在，伊较伫流里流了，啊其他个所在就袂流啊，所以叫做擦。哦，一出一入啊，啊一必先进啊，哎，速先化啦。哦，意思讲，你啊摕去洗便所，伊嘛欢喜；你啊洗家人诶，伊嘛无安怎。啊！你安怎用？安尼啊，母安怎拢安怎用拢无要紧，安尼叫做闲话。哎，基本精力必当啊，书记啊，水一定向东边流，地向西边流。哦，所以江河啦、大海拢得向东边流，啊，所以迄就是代表水的秩序。是讲君子见大水必观焉，所以咧孔子一下一句话就讲啥？一个君子啦，就是爱想观天发地同款，哪想咧看水同款，看到有道。哎、欸，啊！你看圣人咧看水，看甲安入神呢。啊，咱看水也无啥啦，哦。啊，所以呢，这就是各人的境界无同款啦，吼、哦。所以，观世繁中，果知生死之道，哎，之说。所以，遇到大人啊，甲咱讲，咱一雕求道，非是逃避生死，逃避生死，乃是面对生死。所以，咱今仔求道，毋是要逃避生死呢，咱是要面对伊啊。生老病死，这拢足正常诶。所以咱就是爱面对伊，吼、哦！一朝得道，非为管理生死，乃是超越生死。所以咱今仔得了道当中呢，就是啥？要达到超生了死啊！哎，所以呢，啊，毋是惊伊，嘛毋是要远离伊。所以讲，知影生从何来，死从何去吼？知影生的意义，死的价值吼？知影生由人道，死由天道吼？知影生是可喜，死是可贺吼？哦，所以我遇到大人讲这足水亏的呢。哎，伊讲咱敢知影安怎生啦，安怎死啦？哦，咱一倒来的啦，变怎倒来啦？所以咱拢就是西方叫做世界遐来的啊。哎，咱百岁年啊，就是要伫遐倒去啊。哦，咱知影生的意义，死的价值无？哎，生就是上天赋予咱使命嘛。来到这就是要度化众生，哎，为天下间的人努力嘛，毋是为私己嘛。哎，所以迄个价值就走出来啊。知影生有人道，死有天道吼。哎，生就是啥，就有人道啊啦。啊，要安怎伫人道反天道，就是爱修道。哎，就是啥，爱来啥度化众生。所以知影生是可喜，死是可贺无？咱来当啊，到尾啊有一个话走出来，你就记得啦。哦，咱若出世的时候好，大家做欢喜，做姨啊，做啥？哎，做阿姑吼，啊，做猪油饭吼，啊，伊生查甫的，儿生查某，我大家拢做欢喜。啊，咱来当讲死是可贺好，迄个境界悬的安尼。敢有人讲人死去讲哦，恭喜啊，恭喜啊！你啥物人死啊，做好个吼？敢有安尼？安尼你老恐不出，真正呢？迄囡仔吼，一个道亲啦吼，讲啊，因阿嬷八十几岁啊，哦，啊，就讲伊帮伊唱一支歌，记这歌啦，哎，啊，你问我讲好唔好啦？我就說，如果恁阿嬤死會成道，恁看安尼好唔好？讲安尼好哦，哎，哦，所以讲記這個就成道啊，啊，所以你著愛歡喜啊，你毋通煩惱啊，我愛所以聽著足歡喜的咧，哎，啊，我讲啊，我讲足一届啊，記這個就成道的歌，啊，你拢无记的，会讲歹势啦，我有听没有懂啦，哎，啊，著六十四歌伫头前听到尾啊，哎，头前也袂记，尾也袂记哩啦。哎，啊，所以真正咱就是爱学好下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真正到死的时阵嘛是感觉可喜可贺，哎，安尼就你的人生就做解答。精气为物，游魂为变，是故知鬼魂啊，鬼神之状况。所以呢，精气为物，就是讲咱有精气，啊，才会当生存为物。所以万事万物呢，一点的利用附在伊的心中，会当产生足够无限的力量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的话。咱啥？咱的三宝，
天有三宝是活青，水有三宝水为风，咱人有三宝精气神，所以咱人的精气做物啊，就是做啥，做咱的动力就对啦。幽魂为变，即个幽魂就是讲咱的自性感官啦。哎，所以你看咱的一举一动一言一行，所有做出来拢是咱灵魂在带动的。所以讲安尼自然，你也知影这个道理当中，你也知影鬼魂之状况啊。咱真个人拢知影有人命啦，唔知影咱有灵性啦。哎，咱知影这个肉体尔，唔知影有一个啥，都主宰咱的自性啦。哎，所以唔只会啥，好好过一生。所以讲，哎，幽魂未变。哦，就讲咱每个人无时无刻拢有变化，精气为生，幽魂为死，所以呢，北宗讲叫恢复本宗啊，吼、哦，咱这拢叫做复习啊，就是恢复本宗啊。所以讲，咱大家人吼，随时随刻拢在变化。这个时阵你是安尼心情，等下五分钟后你就无同款的啥心情啊咧？哦，较早无人讲吼啊啥，晴时多云偶阵雨啊。好、哦，他时啊好，天气足好个，了，等下变变着，雨落甲变变着呢，天嘛变化呢，人嘛都变化，吼、哦、所以讲，咱上个重要针对精甲气为先，这个方面就要下手，吼、哦，所以就是叫咱来练吐纳啦，练迄吐纳法啦，幽魂为死，幽魂就是啥，咱若百会了了，这个幽魂就无去啦。哎，这个灵性就飞走去啊！所以咱灵魂走了，咱就讲啊，这个人死啊！哦，所以有为死，所以以后修了好，恢复本宫；以后修了不好，对了四生六道轮回之苦啊，都我差别一只啦吼。所以是故知鬼魂之精啊，精种啊，所以由日到夜，精气、幽魂、生死，会当去领悟鬼神之道。所以爱了解，你安那会当唔惊鬼魂，会当以鬼魂通情啊！哦，所以呢，这段就讲，咱开始来研究的，伫一夜精气幽魂生死当中，就是要让咱了解什么叫做鬼啦，什么叫做神啦。各位听咧，咱神已经有三位，一定人讲啊足清楚的啊，即着天啊，即着地啊，即着是人。所以咱人居在三宅之中，所以呢，咱今仔日好啊，修到上天庭啦，所以上天庭了，必啥？必行这先这份嘛。咱若无好啊修持呢，贪求不变呢，你啊看人对了了，必啥？必地甲鬼魂啦。所以鬼魂嘛是咱人做的呢，仙佛嘛是咱人做的呢。所以叫做天堂地狱两条路啊，输在咱见的啊，敢是安尼？大家欢喜感觉呢啊，这也无变强个啊，只是好啊知影，讲互咱知影，安尼尔尔。吼、哦、只有要安那达到，迄就看个人的用功夫啊。吼、哦、所以仙佛嘛是咱人做，鬼魂嘛是咱人做。所以鬼魂是啥？人呐、啊，仙佛是啥？人呐、啊，拢咱人来做诶。吼、哦、所以咱爱好好珍惜这个姻缘吼。好来，咱到尾呢，咱嘛是来唱一首歌，这首歌呢，真喜悦哈、哦，叫做《得意的笑》，就是嘿，中秋这边到啊啦哈，大家呢爱欢欢喜过中秋。什么东西
过了欢欢喜喜、快快乐乐，哎，大家安尼啦，哎，笑头笑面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呢，这讲话阮个人最后的故事，伊讲现在虽然无啥满天的云红，不过呢，时局已经啊夕阳西下了，哎，啊，也许呢，恁拢正安逸，现在坐伫遮，会当来听道理。不过呢，恁想看卖呢，这个、时局变啊了。就讲这时局无早啦吼，啊所以呢，恁一工行功，就一工有功，一工啊虚度咧，就一工的虚空，所以呢是毋是呢？所以甲人讲，所有的虚空，毋是咱伫讲的啥无极的虚空，那是渺渺茫茫的空啦。所以一直修来，一直讲，一直无修，一直空，功上加功是真功，道上参道都无穷，也着叫咱来实在过一天啦。安尼较袂同费时光吼，啊，所以这讲话，我来咱解释个啦吼。啊，咱今仔日着咱报告到遮，做些不足个，况且咱做需要写些拢款，嘛请各位天贤个啊大德多多包涵，毕竟我搁学习啦吼。祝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中秋佳节快乐，感谢各位，谢谢。